똑같아, 봐. 各位同学，请你送他回去上课好吗？那么我可以自己走。很多人都说他们爱我，可是一碰到麻烦事就逃得远远的。看我们的妹子也挺漂亮的，你知不知道啊？啊！为什么啊，结果？知道你会来。 如果到头来还不能很勇敢的相信他的话，那就让你死。小明，你所有的事我都知道了。可是你现在我也希望。你太自私了，我就跟这个世界一样。 这个世界是不会变的。